观众朋友，我是丁贵族，欢迎收看南投新闻。南投县头一届来新办全国身心障碍国民运动会，自五月25号开始展开为期4天的赛程，预计有5000多位选手来参与。除了各项的工作，正在积极筹备当中。观众口秀歌也特别来翕影片宣传，邀请全国的朋友来为选手加油鼓励。欢迎全国优秀选手一起来，乐在南投。为着今年5月15号到28号，将在南投县展开全国身心障碍国民运动会，县长柯淑华甲真侪位运动员，包括基本的大恩人黄伟俊，做来翕影片宣传，欢迎讲全国好朋友来为这场唔惊困难、勇敢挑战家己的选手加油鼓励。在练习很好，那要练习。让男同性争冠。其实这个身心障碍的部分是很有激励性的，因为我们跟正常的人不太一样，因为我们都可以出来的，都可以走出面对阳光，那可以激励一些这样。是第一次参加地板滚球这个项目，那以前我可能觉得就是身体手脚没有力气，或者是全身没办法动的话，可能没有办法参加运动这个项目，但是后来我慢慢的探索去了解，就发现即使身体不方便，也可以参与这项运动，那也可以靠脑力或者是一些策略来完成这项运动的项目。南投县政府为两年前开始专力来投入着准备的工作，并且结合民间资源，希望讲筹备着有温度、有创意全国运动比赛，迎接着将前来5000多位选手。能够克服自己身体上面的困难，同时呢，也能够展现出运动家的精神，这是非常让人家值得敬佩的。那所以呢，我们这次呢，县政府也相当的用心，感谢很多的这个赞助单位也帮忙我们在活动上面呢，支持我们很多。我们希望呢，呈现出一个非常友善的这个社会，同时呢，对于身障者也好啊，能够给予他们更多的鼓励。南投县预计有170多位选手来参赛，现在拢用心来投入着训练当中。跌跳啊、滚球、跳啊、轮鞋，以及保龄球这项目，拢将要摕到奖牌希望。记者林雨欣，长报道。